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随着我国城市化进程的逐步推进，越来越多的农村人都离开了家乡，到城里来打工挣钱。对于农村，城市拥有更完整的基础设施、更优越的福利待遇和薪资水平，还有更丰富的工作岗位、更好的医疗、教育。人口从农村迁徙到城市，逐步形成了一种独特的发展趋势。每年一到春节呀，大量的城市生活的农民工就集中返乡，成为了中国一道独特的风景线。这也从侧面印证了越来越多的人离开农村，奔赴城里生活的发展趋势。但是现如今，越来越多原本生活在城里的人们啊，开始悄悄地卖掉城里的房子，逆着人潮返回到农村生活。这一现象的背后，又有多少令人无奈的原因呢？今天呀，老王就跟大家一起聊一聊这个问题。首先呢，我觉得城市病啊是越来越严重了。城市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人口大量聚集在一起。人口破千万的城市中国就有八个，破百万的城市更是数不胜数。人口大量的聚集就会造成交通的堵塞、生态的恶化、房价过高等一系列的问题。而这些问题啊，也是严重影响到居民生活的体验。越来越严重的城市环境问题也成为劝退城市人口的重要原因。房价的居高不下，让许多生活在城里的人们都望而生畏。所以呢，基于上面说的这种原因，很多在城里生活了很久的人们啊，就开始变卖自己在城市的房产，回到农村生活。还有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在城里的生活压力过大，才造成了在城市生活的人们都愿意回到农村。城市生活之中，虽然工资比农村要高，但是城市的消费水平也是远高于农村的。在城里啊，买房、购房、有房贷的家庭真的是不在少数啊。每个月的收入除去房贷、车贷和必要的生活开支，其实就已经是所剩无几。再加上孩子上学、父母生病，教育、医疗，整个家庭经济的负担就会特别的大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回到农村寻求一种相对安逸的生活也成为了一个破局之路。那么最后一点呢，农村的基础条件得以改善，也是让城里人现在愿意回农村生活的一个重要因素。随着农村农业建设和美丽乡村的建设逐步推进，农村的生活状况呀，现在也跟以前大不一样了，得到了非常大的改变。有一些什么医疗啊，还有教育呀，也开始在农村有了很好的改善。很多朋友担心的孩子上学问题呢，在农村现在就不是个事儿，有幼儿园，有相对来说比较好的小学，还有一些农村的医疗机构也在逐年的提升。所以相对城市而言，农村的这种安逸呢，也让一些朋友啊觉得还是可以选择的。再就是我们农村生活的条件的改善，以前的农村住的都是什么呀，土房，没有路，都是泥路，还有就是卫生间没有上下水，没有天然气的这些问题。现在呢，在我们山东这里都有这种村村通公路、村村通公交，而且现在呢正在做村村通燃气、村村通下水，要把咱们农村的这个污水管道呢也并入到城市。而农村呢也是逐步向城市去看齐的，通过现在比较高超的装修技术，农村的土房子、农村的石屋子，还有一些很有特色的海草房啊，一摇而变就会变成很现代化装修的现代化的小宫殿。所以呢，很多城里人啊，现在特别愿意回到农村去生活。那么解决掉一些城里朋友最担心的吃住行的问题之后呢，剩下的就是农村所具有的优势了。农村的空气清新，环境比较优美，这里呢是城市这个大环境所比拟不了的。所以对于城市的朋友，卖掉城里的住房会得到一笔比较丰厚的房款，那么这笔钱呢也会让大家在农村生活的相对舒适，甚至有的朋友的生活水平呀，照着城里就会大大的提高。如果能这样做的话，何乐而不为呢？那么基于以上这些原因啊，越来越多的城里人开始悄悄地卖掉城里的房子，回到农村去生活。这是一种追求幸福生活的行为，但最终实现也是迫于城市的种种问题不得已做出的选择。追求相对安逸舒适的生活，并不是一种不求上进的表现，反而是为自己的获得感而做出的必要改变。中国人自古就有家族观念，回到故乡陪伴在亲人的身边也是一种不错的选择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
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给老王留言。那么今天的视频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老王记得给老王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